可谓一片璀璨。凭借几部精良的电视剧被大众冠以演技好的标签，虽然说话耿直，也掩盖不了他可爱的气息。由于在内地人气暴涨，所以也招来了不少代言商。特步德芙在赵丽颖代言之后，不光销量大涨，而且品牌效应越发明显。所以迪奥也看中了这一商机。但是近几日赵丽颖 Angelababy 刘嘉玲为迪奥录制的英文视频看来，赵丽颖的口音很重，从英文流利程度对比， Baby 和刘嘉玲也轻松赢了他。之后迪奥删了赵丽颖的视频。对于此次赵丽颖的失误，很多人都在担心她的迪奥中国区代言会被取代，也有传言称赵丽颖将会被王子文替代。之前的时装周里，赵丽颖和王子文的装扮也很相似，再加上迪奥官网打出的赵丽颖的照片下面配的名字全是王子文的，所以事情结果如何我们还是先期待一下吧。赵丽颖是农村出身，出道之后演过各种各样的角色，从小丫鬟到大女主，演技的蜕变很明显，所以才会不断走红。之前在年初的时候，赵丽颖就经历了一轮被黑，从跨年晚会的假唱遭到很多媒体的疯狂转发，到不下车接受检查，甚至还有记者讽刺赵丽颖农村出身，或许真是没有背景的缘故吧。小编觉得除了说话耿直，赵丽颖还算是正能量的女星，希望在这场